猫咪是老鼠的天敌，每当它们两个凑一块，就一定会上演一场追逐战。老鼠根本逃不出猫咪的魔爪，不管藏到哪里，都会被猫咪找到，而且猫咪还会把老鼠当玩具。看老鼠那生无可恋的眼神，恐怕连求生欲都没有了。老鼠被折磨的可真惨啊！不过猫咪表示，只要你名字里有鼠字，那么就不是我的对手。这只松鼠没有注意到旁边的猫咪正在认真的觅食，猫咪突然一个箭步冲上去，小松鼠被吓得一个激灵，慌忙的四处逃窜。但猫咪的身手非常灵活，不管松鼠跑到哪里，都会被猫咪追上，完美的展示了什么叫天下武功唯快不破。松鼠想要回到树上，却每次都被猫咪挡住，恐怕心里已经崩溃了吧。幸好松鼠最后终于抓到机会，成功爬到了树上，这场面真是太惊险了。那如果黄鼠狼和猫咪相遇，会是谁更厉害呢？眼前这一幕让双方的战斗力瞬间揭晓，黄鼠狼直接变成了猫咪的玩具，被猫咪抱着把玩，还像是对待小弟一样给黄鼠狼舔毛，而黄鼠狼被吓得一动不敢动。原来黄鼠狼也有这么怂的一面呀！